买一间的，那10间的，一间走车走几下转的，买一间你这家古拢我买我店的，你家古拢。这个炒来几这里有的，炒炒几了。海边也会煮。 妈，会记你这间厝无？顶下来过啊。这种嘛拢新的啦，这物件拢也新的，无人用过，有人用过，就逐工拢咧修理嘛，拢咧洗伊嘛。是啊，一支。不了了。先500块，这个要先来咧，断本尔咧。你今日就是头尾啦，伊个路价路尾嘛，小年你个路尾就嘛，就考试了。不是啊，伊就是啊，你一个数字无投价的，你无投价。你唔个头尾个价。
够吃。够厝的啦，变扫厝的啦，都迄个某。这大马子。这有上好伊无？最好伊就安尼啊，迄厝啊。我迄出，我迄几出过。无啦，迄啊，草厝迄啊。我今天爱看脸哦。我今天没多啊。这叫日本歌了对。是的。怀念你，怎能忘记这段情？我的爱再见，不知能再相见。变色呗。要去军地买物件。这跟这个路嘅。无啦，伊来打到个款。飞机啊！老兄啊，这毋知咩，咱叫我都毋知啦。有啥名？不知道啊，乱行。这边去
假种诶。当然嘛，这个是军地呢，这纪念，敢纪念馆啦，要记敢纪念馆嘛，对吧？纪念的，对一边那款这缅甸。哦，我唔知那叫，哎，这我在电口也记得唔到。这个嘛来呀？你冇来过啊？这条路我唔捌行过，这条马啦，较多食迄条我唔捌。本来这搬去嘛，你无你啉哦？你讲你敢是这开刀的？唔是啦，都伫开到伫阮兜的。几多空？啊对啊，唔对。完啦，这可能换一个军地来咧钓。甲你讲过过日子。对啊，你这是要来食？我唔捌带你来食过啦。对啊，我知影，啊，你这是要来食？啊，这你要来食，就是阮要来讲。再来这买维他命啦。知啊。知啥？伊家己知入来啊，我你讲啊，我咪讲讲唔好。你讲要来个考考，叫你爱来忘来。讲到为了啥个人，讲为为他。那为添无，那个添无添无。这应该好。4月4号，坐车去亚特兰大，驶6点外钟吼。即马这州是迄个阿拉巴马州。蒙哥马利亚。哦，走到遮远要到这指标。这厝安尼看嘛，足水的。
1996年奥运在这里办。当康。一下。球场啊，原定球场啊，鸡蛋，哎，看不起来啊！田纳西啊。亚特兰大的中沟城。火车。亚特兰大的中国城。韩国店。
黄先生，打个招呼嘞。哦。啊，跟我妈打招呼啊。哎。还谁啊？这头家啦，黄老板。这样。这韩国店。啊，去啦，啊。好，要去无？我说袂着。你喺遮哈？诶，红个鸡肉就是一块的。是。哦，那就是好像是。好啊，安尼会使。是。我也要跟你讲无味调。你走哪里去？快下来。看海边吃无？有啊。啊。对亚特兰大要转去新店。亚特兰大等来新店。新店。小鸡饭店。红龙虾。厉害。84年。厉害。哦。4月5号。偌好咧！哦，你看伊烤偌大支，你看下。无举去烤会看。红龙虾。好食，掠起来啊！免掠起来。我烤压了去啊！啊，一支烤嘛。中影。哦，伊烤够大支，你看。中影啦。中影啦。我没用眼啊。哦，你这个。这个怪事，都用眼。这是美国的明龙虾啦。明山啦。明山，毋是明山啦，阮遮无虾。
1984年4月6号。时阵中昼4.9，暗顿6.95。啊，记者嘞。只讲你大把，较早较早的啊。哎，你讲，我那啊，打电话说那叫人去。对，所以我走吧。换一个2块同那个。我人真是。